安普里欧卡斯。你在讲什么，雨辰？安普里欧卡斯。安普里。哦，天变好黑哦！你看，你看过没？快。我先拿剑。妈妈这配已经黑了，快黑了，谢谢。妈妈可以做雪人吗？明天早上再做好不好？现在天黑了。你想做雪人？等一下我可以玩。对啊，等一下可以。等一下天很暗呢。好，等一下你在门口可以玩。你不会怕怕吗？妈妈，你带我去玩。我带你去。